升空前的最后训练是考验，也是临界点。风不会等人，乱流更不留情，唯有足够的准备，才能让它在空中保持稳定。每一次教飞都是信任的测试，每一次降落都验证了你的责任。御风训练不是为了飞得更高，而是要在风里飞得更远。